霹雳布袋戏来到台南百货公司举办咱台湾头一场地展，剧中袂少超人气角色来到现场，发新霹雳旅行团当中融入袂少武侠元素，涵盖古迹景点、在地特色美食等等，同时加入总破赛比赛拄艺，互布袋戏英雄展现甲以往无同的面貌，也满足戏迷近距离欣赏戏红红的风采。之前看了电影之后，现在有喜欢的角色，我很喜欢这位汤无玉，所以我就从台北过来看这个特展。我最喜欢唐无宇，他是素还真的师弟，然后现在也是正在昂档的新剧的男主角男一，有很多新的偶展现在这边，然后设计的也很可爱，然后有很多特别的限定的商品。那这边有各式各样的英雄，然后会有做一些各式各样的台湾在地小吃的料理，然后也会以板的形式来呈现。所以这次的整个的结合其实是蛮热闹的，而且运用了蛮多台南在地的元素。主办单位配合展览，也推出限量福袋，内面包含布袋戏全套剧集、甲多样的周边商品，也有台南独家的联名商品，提供粉丝来做收藏。这次呢，我们针对台南这个特展啊，其实也规划不少符合在地的一些特色的商品，像是我们有出一套的一些小吃的一些收藏卡，那是用手绘的把台南的一些小吃用手绘的形式绘出来，然后搭配我们的霹雳英雄角色一起来呈现。除了静态展览甲周边商品，还佫有一系列互动活动，除了有歌唱见面会，还佫有布袋戏红仔造型养护讲座，相当的精彩。展期至到7月30号，戏迷爱把握着机会。台南新闻杨顺怀采访报道。